今天呢，我们就是为了要来参加这个活动，然后为了参加这个活动呢，我们又特别买了一些周边啊。先讲一下活动，活动的话就是这个今夜啪啪照府城维新巴士。但是这支影片呢，我会另外再拍，放在罗海喵喵的频道，所以大家如果想要看的话，可以先把这个频道订阅起来，因为我在想那一支应该会比较晚推出才是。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呢，就是这边的精英酒店，包含了我把 Switch 带过来，最近非常凶狠的这个 Nintendo Switch Sports， 我会买了一些周边哦，要来开箱，顺便呢玩给大家看，把这个台南精英呢变成一个运动场。首先刚进来这边呢，它其实。你看出去真的还蛮大，而且整个房间看起来光用看的就觉得还蛮舒服的。里面这里有一个小小的 mini bar， 胶囊咖啡，然后附上水，而且它的水怎么这么喜气？还有一个洗在上面，是不是结婚啦、啊？这边呢还有一个冰箱门哦，刚才我真的有个蠢的一直在开这边，想说为什么打不开，结果在这边啦、啊。冰箱的部分里面，对不起，我又开错边了，里面有附上一些水跟运动饮料，这是什么？气泡水吗？金萱茶，然后厕所啊就在进来的右手边这里，好不好？刚才妹妹还说，哎、欸，怎么又没有门的？我们住的那个民宿啊，没有厕所门就算了，怎么来饭店也没有厕所的门？这边门做得非常好，哦，直接隐藏在旁边，它就是这样子把它拉起来之后，然后另外一边应该也是可以跟着拉起来，它就是一道门啦。然后这边有一些面膜，还有一些备品等等的。啊、这边还有可以让你化妆的椅子，看你要在这边敷面膜，还是要在这边保养一下。那整个镜子非常大，而且这个灯光柔和，照起来脸上看起来会比较漂亮一点。浴室的部分呢是有浴缸的，哇，这妹妹的最爱。淋浴间它是做一个分离，干湿分离的。那这间的话是四人房啦，所以两张双人床哦、喔。这边看出去。阳光照起来真的很漂亮、欸、其实它这边设施还蛮多的、喔、而且有游泳池啊、健身房之类的。健身房现在好像要打满3剂才可以进去。那游泳池的话，因为妹妹没有泳衣，来这边记得要带个泳衣，尤其是小朋友的，因为小朋友真的很喜欢玩水。这种光线拍起照来就是完美而已，好不好？这台应该差不多42寸的大小，我觉得蛮 OK 的。今天就可以看着它了哦，击剑、保龄球。哎、欸，不是，这什么东西啊？什么东西？亲爱的罗凯与妙妙酷棒，欢迎全家莅临台南精英酒店，希望你能尽情的体验维新巴士，享受饭店的服务设施。OK， 谢谢，太感谢了。哇，吓到我了，而且拿我们 IG 的照片呢、欸。你 IG 被追踪的，吓到，小心哦、喔。谢谢。秘密武器、哦、因为最近出那个 Nintendo Switch Sports， 所以这个秘密武器的部分啊，就是有一把是萨达御天之剑的那个剑。其实我觉得这价格说实在的。真的颇高，但是因为它好像可以安装 LED， 所以就当成那个买那个耍帅的酷炫备用。因为这个比较短哦、喔，看起来比较没有 feel， 你知道吗？但是其实如果相对于小朋友来讲比较短，我觉得会比较安全。剑是当然没有剑锋啦，因为它是塑胶而已。然后整只白色的，钝角的处理是都还不错，也没有什么会割手的地方。这边应该就是塞 Joy-Con， 然后 SL 跟 SR 的部分在这边。后面的话，电池。我们没买电池怎么办？他没有附电池，但是附了一条保障我们电视生命安全的腕带。哦，这个的话帮他绑上去好了，不然我妈小朋友甩甩的，要么电视报销，要么对方的脸报销。好，这样看起来应该，他那个是直的、横的、斜的，可以挡。像这样子横的呢，就是可以挡人家直砍过来的攻击。然后如果是直的呢，就是挡别人横砍过来的攻击。有很多人可能会问一件事。如果你拿双剑怎么办？你只有一把剑呢，另外一只手呢？没有剑的怎么办？选单手剑嘛，不要那么复杂，好不好？因为这个实在太贵了。再来这一盒的话呢，它算是在 Sports 里面的啦，大部分应该都可以用到。后面这里啊，有讲到它可以对应的马里奥棒球，然后还包括里面还有一个羽球，应该是比较类似的感觉。然后 Just Dance 也可以，健身环也可以，但健身环其实这个脚的东西，除非你弄断了或者太松太紧之类的，不然里面就有内附。然后高尔夫球、巧夫。Open， 真的有个乱的，好多东西哦。健身环的那个绑腿，那我来看一下，看有没有稍微的松一点。老实说，原厂的那个质感稍微好一点，但这个也不是说到糟啦，好像类皮革那种塑胶是蛮亲肤的材质。如果这样绑起来啊，你看我绑我的腿就好，绑起来差不多需要这样。所以你如果是腿围比较粗一点的，像我如果绑到上面一点来，我绑在上面一点这样，
我差不多还可以剩这样，所以如果是腿围比较粗的人应该也可以，而且我这样拉是没有很紧的。这个是什么东西？有点像是之前买那个加大 Joycon 的按键，那个 SR 跟 SL 会比较难按，但是它这个就做得非常凸，所以如果说我们只用单边在跟人家玩游戏，会让这个按键比较好按。接着这个它也蛮神奇的感觉，其实我觉得这种配件真的是有点难以想象。这个的话就是让你绑在手上的，像 Just Dance 你在挥手的时候用到，可是我觉得怎么有点像骨折在支撑你的手那个感觉哦，受伤了然后要支撑一下你的手，我觉得也像那种感觉。或者说像在玩排球的时候可能就可以这样子，好不好？因为它可以绑，应该也可以这样绑，这样子的姿势这样子绑，或者是绑在这只手上应该也可以，反正就是这样子，你在打的时候它就会跟着你的体感动，会比较方便一点，或者是可以再往前一点。好，这一把的话呢，重量蛮轻的，质感的话啦就差强人意啦，苍蝇来了给挥下去。两只的话是有分左右边的，所以都是刚刚好哦，都是一左一右可以使用。我看到瑕疵的怎么办？这个腕带怎么会有嘻嘻跑出来？小小的瑕疵哦，呵呵，但没办法，这种就正常是这样啊，还没断就是可以用。最后一个乔尔夫高尔夫球的话，它是做一个小小的这样子，模拟那个很小的感觉啦。但是高尔夫的话要等到秋季吧，做一个更新之后才会出现。那如果说你是有打马里欧高尔夫的，这个也是可以用。那为什么这么奇怪？就是除了第一组是需要自己绑绑带以外，后面都不用哎、欸。第一组是刀啊，另外买的。哦，那这组的话我觉得比较贴心，因为他直接把这个绑带都绑上去，刀的话还要自己绑。可以伸缩吗？这个，可以伸缩吗？这好问题耶。因为我觉得这样连小朋友都觉得太短，所以要叫妹妹蹲着打。不能伸缩，他怕你危险，所以可以把它拔掉。拔掉的意义，请问这个是在？Sports 的话，它总共六个游戏嘛。排球的话就是使用这个，羽毛球可以用这个，网球也可以用这个，足球的话是绑腿、哦、如果需要绑腿的话，击剑是用这个，保龄球的话当然就是可能用这个，或者是直接握在手上。高尔夫球还没更新，所以你可以先下去了。玩一下哈，我来跟大家总结一下这些配件用起来心得。首先剑的部分呢，这个在用起来我觉得它还不错，这边就有一个空洞嘛，可以按到 ZRD 哦。旁边这里呢，它也有加大按键。这把其实应该是品质最好的。有一件事情我们忘了，没装电池。那发光画面我就额外在这边补给大家看了、啊，它是会亮起来的，玩起来呢会更有感觉一点，有点像是星际大战的光剑，但是它比较短一点，就是会比 Joycon 握在手上感觉有那种更拟真的样子。只有一把剑，所以就选这个了。再来就是网球拍的部分，或者说是羽球拍的部分。这一组的话，刚才已经有跟大家分享，用这个打起来真的是还蛮有趣的。不过我发现一个小小的问题，它需要这个准备的时刻啊，要按住上面这个按键，然后跟上面的力牙。可是呢，装上去是没有按键可以按到力牙的，它要拆下来，有点小小的麻烦啦，把它确定过后再装回去，这样就 OK 了。最后就是这个，我真心觉得它像附件产品哦。那这个的话，我自己是不太推的，因为它实在是绑起来有点卡，而且因为我们在打排球的时候，就刚好这样子握在手上，我觉得那个模拟的样子还 OK， 因为毕竟排球本来手上就没有东西可以用，不像这个羽毛球或网球，如果你有拿一个拍子在挥的话，会更像在挥舞一个东西的样子。虽然说它很轻，可是我觉得羽毛球拍也是很轻，那个模拟的程度真的是会提高一点，但是要小心隔壁的人，因为如果右撇子的话，很容易再打到你右手边那一个。这个的话呢，除了不好绑以外，我觉得还有一些小状况，就是因为它在装的时候啊，它这个稍微大一点，所以它会有点左右挪动。如果你装的太过来的话，它会卡到 VR 这个键，包含它这个 SL 跟 SR 的部分啊，你这样如果装上去的话，不知道为什么这一个就没有设计可以按的，哦，大多都有设计的，这一组就真的是找不到。两个人一起玩的时候，你要对比的，就没办法按到这两颗按键，我刚好藏在里面。如果有兴趣的啦，就可以自己把它买回来玩玩看，因为我记得这羽毛球拍跟剑，他们都有单独在做贩售。好啦，那这次呢，非常开心的来到台南精英哦，去参加一个活动，微醺巴士。那这个的话，我会把影片摆在这边。
如果有兴趣的也可以去看一下。平常小酒小酌有兴趣的人哦，真的可以去参加看看。因为其实台南这边有很多知名的酒吧，那他们是一次联合了很多间哦，把他们最知名的一些最 special 的调酒啦，就是给我们。而且啊，你也不用说特别要去抢定位或怎么样的，他就是直接可以帮你外带。总而言之，来到台南真的非常开心，而且也非常感谢哦，台南人真的好热情哦，好多观众呢有私讯给我，来到台南的要不要去哪边碰个面啊之类的啊，要不要出来聊聊啊，或者是帮我当导游之类的，真的非常感谢，也非常感谢。今天影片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的。如果说另外两支影片想要看的啦，我会把它放在除了上面这边以外，也会把它放在说明栏跟置顶留言上面，有兴趣的都可以去看看啦、啊。喜欢我的影片的，记得在下面点下面点分享，也不要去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来到台南的，也可以来台南的精英玩玩看哦，拜拜。